今天去吃一家藏在龙岗的地道中山菜，没有本地人带路，根本找不到。店里的招牌是一道荔枝柴烧鹅，进门第一眼就能看到端起的烧鹅炉。师傅用新鲜的马岗鹅，每天现烧现卖，皮脆肉嫩，带着一点果木的香气，咬下去有清晰的咔嚓声。乳鸽是生炸的，选的是14天左右的中山鸽，整体金黄，肉质锁得不错，撕开有轻微汤汁溢出，外皮薄而脆，肉质细嫩。菊花刺身算是个新鲜尝试，中山小榄产的菊花，配花生碎和沙拉酱，入口清爽，带着一丝若有若无的甜。这里的老火汤，鲶鱼赤小豆粉和鸡脚龙骨一起熬，汤色浓白，喝起来不浊，温润落胃。店里还有神湾菠菜河虫、小榄炸鱼球、柴火盐焗鸡，都是中山当地特色菜，都是中山本地做法。来到这，就像小时候的岭南院落，是践踏实做菜不搞噱头的店。如果对中山风味感兴趣，可以来试试。